它是全网公认最霸气的猫，不光统领着上千只羊，甚至整个草原都是它的猫窝。瞧这猫不走的，步伐稳健，唯我独尊，脸上还写满了王之蔑视。这该死的压迫感堪比史前巨兽，在风雪中奔跑时，更是与天地完美融为一体，简直帅爆啊！是来自呼伦贝尔大草原的牧羊猫，古有牧羊犬，今有牧羊猫，牧羊犬全靠胆，而大白主打的却是一个引领。瞧大白这架势，好像刚吃了一只狼。羊群跟着白总走，可谓安全感满满。白总每次带领羊群驰骋草原时，那气势更是无猫可及，一只小猫简直跑出了狼王的感觉。羊群在他的调教下也是井然有序，无有造次。大白除了放羊，就是带着媳妇小白在草原上遛弯，那架势俨然一个蒙古王爷带着王妃巡视大草原。早晨迎着朝霞散步，傍晚追逐夕阳发呆，再以天地为背依偎在一起互相舔毛。春饮甘泉水，冬踏万里雪，行到水穷处，坐看云起时，小两口在一起抓抓田鼠，打打狗，猫声好不快活。与其他只会卖萌的小猫相比，大白霸气野性自由的气息更令人着迷，因此成为了万千网友的梦中情猫。夕阳下，大白望着一望无际的大草原，脸上写满了使命感。天大地大，自由洒脱，活在自己热爱里，不活在别人眼光里，这不正是你我梦想中的生活吗？